you know what to do. 2022, my brother, let's do it again. 这次我使出了全力为的不只是那点面子，想要做个赢家就别害怕输了个遍，真的街头智慧来剪掉他们无知的辫子。 Call me doctor, 给中文说唱号脉，假的永远真不了真的是从里到外。 Bow bow, Punchline 都戳了他们的要害。 Now get who's back, 看我背后写着 Fall fight. With the game changer, 这里早就需要改变，我借你一双慧眼来识破那些坑蒙拐骗。街上的消息从朝阳传到了海淀，那给你最纯正的好货经得起千锤百炼，互联网把所有人都变成热锅上的蚂蚁。人类的秘密是否还藏在金字塔里呢？他们都喜欢叫我拿着麦的苏格拉底，我大脑里的知识就是我最宝贵的家底。 But cash rules everything around me. 那帮 fake ass 像 virus 从不讲理，但我的 blood 就是体内最强大的抗体。如果说 hiphop 死了，那我来主持他的葬礼。Nahh Hip-hop 还没死，因为我还在你面前站着，想打倒我没用，小心脑袋被削掉半个，要对付我得想个新的办法，只听得到音乐 bitches 我看不到 like I'm Stevie Wonder New Era 我穿 Dickies 被框位，这并不叫潮流，我 listen up 把阔里 long wave 听到了烧香，把蠢货菜棚们都撞飞，还在犟嘴的兄弟们自己看看有多狼狈，我还在不停往下咽，不是怕浪费，懒得刚吞掉 all these rappers 我还没觉得站位，需要我说没有太多的 leads 被我带落的 tees， 把那些烂肉拿到剃掉， let them pray for help from Jesus， 经历是僵尸让我牵着力劲，我在 bars 上面 kidding them 在尖子地狱，我像是 rocking 这个新时代的 MC Jin， 踩了规矩，因为规矩都是 S B 定的， make the system crumble 一碰就碎的薯片，野心怎么抓得住它面积大的无边， yellow skin boys 在我头上套着 the rag， who's back in a building 摘金黄色的树叶 my boy。So, 你还没有看到，但总有一天我会让 everybody knows。 OK OK， 我的前方 just one way。 当我背上背包离开了家，开始流离颠沛，从南到北从没停下，有时感觉有点累，一颗失死的心也会在深夜里偷偷流眼泪。当我拿起了我的笔，写了下一个 line， 寻找最精确的语句搭配最华丽的 rhyme， 跟上节奏和律动开始 rap， 他是我 best friend。